幸亏缠了布，不然割出血印子，再被这毒太阳一晒，发炎流脓就完了。发炎，河水要烧开喝，否则长虫。我脑子里怎么老冒出这些怪词？沈老和说过，这叫中邪撞碎，千万不能让别个晓得。日头偏西了，顶多还有2个时辰天黑。今天要是再采不到好货，回春堂那580文的药钱就要滚利息了。再过几天滚成几千文，我还不上，就只能欠卖身契，把自己押给回春堂。哪怕是去当号料，一条命也顶不上那拇指大的当门草，我绝不欠卖身契。落魂坡，就算有瘴气鬼打墙，我也得搏条活路出来。沈老汉说，春采芽叶，夏取花果，秋华根茎，冬收树皮。这会儿正是炎夏，落魂坡背阴，蕨类多。我多看看大树底下，那是叶分7片，花开1层，叶如芍药，根如苍雏，结子红如珊瑚，真是7叶1枝花，还是成熟结果的。不行，需要避铁器，免得污染药性。1株、2株、3株，整整5株完整好药，够还回春堂的债了。可惜只有1株成熟结果，其他的品相欠缺，不然就能吃完水盆羊肉了。不贪心，不贪心。多谢山神老爷额外开恩。饱腹感极强。只要不欠卖身契，这日子总归能有点盼头。嘿嘿，沈爷，我这可是好东西，您瞅瞅，上年份的石斛。哼，采早了，没到火候，荆条也坏了，1条32文。沈爷，您再瞧瞧，这石斛。不长眼的狗东西！沈爷的法眼何时出错过？都断定你这石斛不抵钱，搁这儿啰嗦什么？不愿卖就滚一边去！哼！依沈爷的32文，我这儿有小半筐，差不多40条。要铜板还是碎银？肯定是铜板，小民买米买炭，哪里用得着银子？六子，又进山了。见过沈爷，您老瞧瞧，这能值几个钱？了不起呀，六子！今日龙脊岭采药客之中，你当为第一。叶分7片，花开1层，结子红如山图。7叶1枝花算不上稀罕物，但这株年份接近100年，更难得的是药性极足，
不伤花叶，不折根筋，新鲜摘下，多学学吧。进山7、8年，竟不如半大孩子。嘿嘿，沈爷这是名师出高徒，六子常听您的教诲，得您的指点，进步飞酷。胡咧咧！老夫何时收过徒？六子他人机灵，你们天天来我摊子出货，也没见学到什么东西。是我空口白牙，该打。沈爷这样的人物，哪能随便收徒？老话说，好药须满百，若再吃7年，够你在县里买座宅子喽。如今嘛，一株500文，如何？茶马道谁不晓得？沈爷您最公道，多谢沈爷照顾，我要铜板。有一事相求沈爷，我想请个衙人替我平掉回春堂的账。我前阵子风寒，白吃回春堂林老爷好几副药汤，得还咧。好，我替你办了。幸亏沈爷心善，愿意搭把手，省了好多麻烦。平掉了回春堂的账，心头大事算落了。宁为乞丐，不做人奴。这句话我始终记着。爷爷，陆家人宁死不为奴。我才12岁，怀里揣着2000多文大钱，就是一块肥肉，当众求沈爷，钱当场花出去，断了别人的念想。借沈爷的事震慑宵小，还能送沈爷一个体恤孤苦的好名声，这饭才能吃得安稳。唉，爷爷总夸我早会，认字记东西一遍就成。可他临终前总是叹气，说我若有根骨就好了，陆家的东西就能传下去。缸里的糙美快见底了，柴火、盐巴，还有脚上这双快磨穿的草鞋，就算今天赚了钱，也得抠着花。爷爷，我很好。沈爷，夜深了，您这身子骨再硬朗，也经不住天天熬啊。炮制几份药草而已，这东西药香足，流失也快，必须连夜处理晾晒，明早送去药铺才能折好价钱。唉，人真是要服老。白天那孩子真机灵，小得厉害，脑子灵醒，是个好苗子。六子这玩意儿确实不错。沈爷，您今天帮他平了回红堂的账，要我说，您干脆收了他当徒弟得了。我的手艺传不了凡夫，没有根骨，学不成我的本事，更走不了这条奇门路。昨晚又做那个怪梦了，苍林如海，还有一方发光的小印，上面写着山海显圣。沉下心，昨晚的梦比以前都清晰。那方小印到底是什么？太痛了，像被烧红的尖刀劈开脑袋，心神坚阳，松静自然，气息落乎，气血通畅。山海，万方山海皆可采摘元气，元气乃天地之精，蕴藏于生灵、山根、水脉之内，那是龙脊岭的山根。昨日采得7叶一枝花，所以得到一缕元气。入山采药可得元气，昨日的疲累全没了，力气也变大了。也许这就是爷爷所说的奇遇。顶多还能装一碗，盐巴只够吃2天，柴火撑不过3日，进山还得备驱虫药水、解毒药丸，这破竹篓也得换新的，在山上坏了可是要命的。当家才知柴米油盐贵，若非昨日挖到那株7叶一枝花，真不知道该怎么活。还完回春堂的债，剩下的铜板根本不够填这些窟窿。这声音好耳熟。
也是个可怜人。没法子，常年进山采药，哪有不出事儿的？他家仔欠了回春堂的债，签了卖身契当采药奴。听说今早失足跌落谷底摔死了，连个尸身都没收回来。求求诸位街坊邻居，帮帮老身，把我儿的尸骨背回来吧，不能让他沦为野兽的盘中餐啊！张大娘，并非咱们不帮，上山一趟本来就九死一生，还要背具沉甸甸的尸体回来，实在是有心无力啊！求求诸位，可怜可怜我儿，可怜可怜我这绝母的老婆子吧！张大娘曾帮我请过郎中，可我这身板，进山自保都难，背尸回来绝无可能。别磕了，我叫黄征，龙脊岭板桥乡的背尸人，你儿子的尸首，我能给你背回来。壮士，多谢壮士。进山背尸困难重重，我也不是开善堂的，你磕几个头，我就冒着凶险给你背尸，世上没这种好事。10两银，你能出得起10两银，我便帮你走上一趟。10两纹银虽多，可进山下谷背尸没这个本事，自己也得把命交代进去。这位壮士，你行行好，老婆子家贫，即便掏空家底，也只能凑出这些。7两银子，这买卖可就不划算了。大娘，并非我心肠硬，上山下谷是把脑袋扇在腰上，收你10两都已经是我看你可怜，要是再低，可就做不成事了。我的儿，可怜的儿啊！黄大叔，这剩下的3两银子，我来出便是。六子，他要作甚？3两银子能买上千斤大米，他个没爹没娘的娃儿哪来的钱？你这娃儿，小小年纪学好汉铁肩担照义，你真能拿得出3两雪花银？我是龙脊岭的采药客，说话一个唾沫一个钉，黄大叔莫要小瞧了人。六子，你的好意大娘心领了，无论如何，大娘也不能拿你这3银子。若非大娘先前替我寻郎中治病，又悉心照料，我哪有今日之命？大恩必报，这钱我出定了。黄大叔，我先付你这1000文钱做定金，余下的自会凑足。成，冲你这句一个唾沫一个钉，我就走这一趟。不过你那边的7两纹银可是一点都不能少。多谢壮士，多谢六子。你这娃儿倒是心善，但我听说龙脊岭的采药客个顶个的心硬手毒，像你这般性子不多见。黄大叔，既然你已答应背尸，我可否与你一同进山？你要跟我一起进山？为什么？一来我对这龙脊岭更熟悉，此行前去兴许帮得上忙；二来进山下谷总要涉足一些险地，若是遇到换钱的药草，我也能早些凑够银子给你。至于第三，正好试试浮沉在心间的那枚小印，到底还有何等神异之处。要跟我一道进山，可得多做些准备。如若在山里跟不上，或是受了伤，我可不会多管你。这是自然。那好，你我2人正午入山口进山。爷爷说过，财如流水，有出才有进。3两雪花银，能换多少水盆羊肉啊？溜子，你来买药进山，不是咱不帮张大娘的忙，实在没那能耐。你过来准备买些什么？王阿哥出摊啊！大叔，这百步箫咋卖？你这次进山不一样，鬼愁够险药，百步箫根本不顶事儿，唯有回春堂卖的好药才有些效果。我这儿有一帖祖传的狗皮膏药，你看要不要？王阿哥，这一帖膏药只收你50文，去了山里千万小心一些，莫要逞强。才50文，多谢王阿哥，王阿哥这份情我记下了。溜子，你也不容易，我没啥本事，帮不上太多忙，这一趟凶险，早去早回。黄大叔，你小子确实是与龙脊岭那些采药客不大一样，再等半刻，要等日头最烈，才好进山下谷。好嘞，听大叔的。
元气真是神奇，走了几十里山路，竟然一点都不觉得累。这小子竟然跟得上来，连气都不怎么喘。那张家大娘的儿子失足坠落的地方叫鬼仇县，最是凶险。纵然是白天，也常有瘴气密布，唯有日头最盛的时候才能散去片刻，其余时候去，便是死路一条。黄大叔，你真有本事！龙脊岭的采药客听到瘴气就谈之色变，你却能闯鬼仇境。哈哈，你倒是头一个夸我有本事的，小子，算你嘴巴甜。背尸人这行当也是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。我靠着山，所以学的是背尸法，须得有好脚力，如履平地，翻山过线。厉害的还懂得烧符水，辟邪驱毒。日头到了，我要准备下蛊，找张大娘她儿子去。你跟紧些，莫要耽搁，误了时辰，你可就走不出来了。黄大叔，我晓得。据老采药康说，鬼仇印里上年份的药材多，特别是槐阴草，烧成灰装进平安符能安神。若能搞到几株，一株就能卖100两银，这可是大买卖。好疼，额头好烫，跟昨晚做梦时一模一样。这是什么？难道这就是爷爷说的天生根骨，禀赋不凡？好虚，这天眼不能一直开，身体根本撑不住。你这娃儿脚力太差，跟不上我。我须得赶在日头阳气变弱之前，把那大娘的儿子背出鬼仇沟，就不等你了。你若采完药，便在前边那块磨盘宽大的镇山石等我。黄大叔，你万事小心。这是咱们背尸人秘传的解毒散，你拿着。入山采药，总能派得上用场。哎，你这娃儿，小小年纪干这活计讨饭吃，咱们都是苦命人。体内那股元气又开始游走了，体力恢复了80%，不能再耽搁，得赶紧找药。那边有东西。真是禀赋，真是根骨。哪个采药人若像我这样，怎么可能采不到好药？照这个速度，要不了多久，我就能挂上铜铃铛，当个真正的根山郎了。那是什么东西？比白光还要浓郁100倍的青光，难道是绝世的好宝贝？就看一眼，倘若有半点危险，我立刻掉头就跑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精怪，这绝对是成了气候的山精野怪。龙脊岭的剧毒瘴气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这2头可怕的精怪拼死厮杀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难道是那团青光？天才！这2大精怪拼死争夺的，居然是传说中的天才！大药化形，需红线寻根，宝药孕育于百年走兽体内。可这些都远远比不上这株天生地养的9层黑莲，这可是能让人一步登天的无上天才！这一株黑莲是天才！采药人找一辈子都无缘见到的天才，如果采到他，这辈子都不用发愁了。买大宅子，天天吃水盆羊肉。
我这小胳膊小腿，连安宁县的武师都不如，去了就是送死。天才再好，也得有命拿。婉儿，婉儿，你可还在？黄大叔，我在。黄大叔，用我帮你搭把手吗？我这忙你帮不了，真要帮你就走前头替我开路。你得记住，等下不管听到谁叫你名字，都莫要回头。但凡回头，可能丢魂儿，到时候就麻烦了。我晓得，我爷爷生前教过，深山老林独行或者走夜路，听人喊自个儿，千万别直接回头。人身3把火，两肩各一把，头顶再一把。回头答应，肩膀一动，自己那把火便熄了。你爷爷倒是有见识，人身3把火，灭了1把大病不起，灭了2把失魂落魄，灭了3把暴毙而亡。你爷爷过去莫不是个赶山的老把头？不是，咱们家是外地搬来的。龙脊岭的老把头，真正有大本事的，就沈爷一人。叫我背诗的老师傅讲，沈爷是走奇门路的，会一手千阳奇术。黄大叔，啥叫千阳奇术？六子，黄大叔在叫我，不对，叫魂。倘若真是黄大叔，他理应先回应我刚才的话。况且，黄大叔从没叫过我六子，假的，一定是假的。六子，这尸身好沉，我背不动了，你搭把手。六子，山路太难走，你回头帮我一下。六子，你为何不回头看我？不回头，死都不回头。你这玩意儿走得这么快，做甚？你不知道，这人一死，尸身就发沉，硬如生铁，老子差点都没能跟上。快些拿水给我。咋了？你小子遇到叫魂了，这么谨慎？确实听见有人叫我名字。算你这玩意儿聪明。很多人初次撞见叫魂，多半忍不住回头，自己把火灭了。跟你这玩意儿进山，倒是顺风顺水。我自去找张家嫂子交差，你那2两银子的尾款，若手头紧，迟阵子也无妨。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黄大叔放心，绝不赖账。六子，他今天出手的山货为何物？淮阴草有30株嘞。淮阴草生在鬼仇涧，那地方六子也敢去。宋教头，你今日来的倒是巧，走，去看看成色。好强的气劲，这绝不是凡夫，难道是安宁县的武师？六子，长本事了，鬼仇宴都趟得过。铺子正有人求购淮阴草，你若是年份足，算替我解决一桩事儿。这位是咱们安宁县鼎鼎大名的烧参馆门人宋彪，宋教头。称不上教头，我就一病秧子，没有沈爷您帮我寻药，恐怕床都下不了。全都在这儿了，沈爷。不错不错，年份很足，都在20年以上。宋教头，你也知道，淮阴草煞气重，难成熟，想长到这个年份不容易。这些我全都要了，作价5两银，如何？我这可还公道。鬼仇涧啥子地方？哪个采药客不躲着走？这淮阴草市面上卖的少，往常我替你收，10天半月也难有30株。沈爷有话不妨直说，我宋某人做事向来厚道，绝不叫这位小兄弟吃亏。烧参馆的9重酒乃第1等的养生之物，可以杀体内9虫，滋养血肉。拿一葫芦给六子，如何？往后他再进出鬼仇涧，必然替你流行淮阴草。原来沈爷盯上我这9重酒了，好，拿去便是。不过这9重酒滋补劲儿大，这兄弟年纪还嫩，姑灭是童子身，没练过功，未必受得住啊。9重酒，武士打熬气力的秘药，这就是爷爷说的机缘，哪怕虚不受补，我也必须拿下。小兄弟，你没根基，喝了之后气血燥热，反而伤身。你想清楚了，若要这一葫芦酒，银子就少1半。接着，我看您呐有惜财的心思，这小兄弟性子不错，是个可堪造就的。宋教头中意，不妨带他入个门，学些武艺傍身。我这病秧子都没出师，哪能收徒？小兄弟若有练武的念头，不妨来烧参馆报我的名头。想做衣钵难，但做个学徒只需花些银子。多谢宋教头指点。小事一桩，沈爷留步。这六子有情有义，可惜呀，没有根骨，终究走不远。
六子，扣除9重9，这是剩下的2两半纹银。这小子进了一趟山，难不成有了奇遇？还是说他神韵内敛，如今走了一趟山，被彻底激发了出来？六子，沈爷您吩咐。明日你别进山，过来我这儿一趟。黄大叔，这是还您的2两银子。不是说了这银子不着急还吗？你若是有个要用的地方，先拿去应急，日后再还我也是无妨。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我已经平了回春堂的账，手里还有结余，大叔您快收下。咱俩这劳累了一天，也没顾得上吃一口饱饭，不如我做东，咱好好吃上一顿。那就多谢黄大叔了。黄大叔，你对那些武师们可有什么了解吗？怎么，这就想着要去练武，当个武师了？想要当个武师可没那么简单。在我回答你这个问题之前，我倒是想问问你，你觉得这武师达到极限能有多强？最强的话，摧山伐岳，断水横江，御空而行，一人敌国。这话其实也是我无意间从一个老武师口中听来的。今日说到武师，刚好讲与你听。那位老武师说，武人之境，无涯无界，其身无拘，道无穷也。身无拘，道无穷，好大的气魄，这就是武师的志向。武师修行守在3关，乃是力关、气关、神关。这其中力关分为入劲、养血、内壮。大熬气力，拿捏劲力，可以开碑裂石，生撕虎豹。大成者甚至刀枪不入，五马都不能分其尸。气关则分为呼吸、内phủ、真元。内练一口气，隔空外放，如同百步飞剑，取人首级。大成之后，五脏六腑坚硬如铁，吞服铁丸，嚼碎金铁，死后尸身不腐，如同神魔。至于神关，分为阴阳、法相、天位。神关之强，我亦不知了其中深浅。到了那个境界，应该已经不是我们这些凡夫俗子所能够想象的了。普天之下，9成9的人都无法真正走上武师之路。就咱们这安宁县万户之上的人口，也找不出一个真正破入气关的武师。他日你若是修成了内壮的层次，一句话，安宁县内300里茶马管道，你说了算。300里茶马管道，我说了算。不过这些都还太远，饭要一口一口吃。你可听过茶马道里的4大馆、8大家吗？听过名头，但不知底细。小二，上几盘鲜货，再来坛剑南烧春。好嘞，客官，剑南烧春一坛。黄大叔，这剑南烧春一坛足足要2两银子，寻常人哪喝得起？酒就不用了吧。哈哈，人生在世，若不能好好享受一番，岂不白费？来，喝上一杯，我再与你详细说说这8大家。比起4大馆，这8大家才是真正掌控了茶马道，衣食住行百行百业全都有他们的影子。其中洛沈杨林这4家最是重要。怎么个重要法？洛沈2家以水为生，杨林2家靠山而活。我们这些山里人想要吃得上饭，背后可全都是他们的活计。你往后若是往高处走，自然少不了打交道。他们一句话就能决定茶马道上1000人的生死。这是对我今日入山的评语。神清气爽，这出的什么汗？好臭！啊，老茧全退了，力气变大了好多，简直像脱胎换骨。呵，六子现在这食量可以啊，算下来
也差不多到了半大小子吃死老子的时候了。怎么总觉得这衣服今儿穿着有些发紧？难不成我又长个了？饭量涨了，衣服也得换，钱袋子又要见底了，得赶紧去见沈爷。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沈爷乃龙脊岭最有本事的摆头，到底图谋我一个小小采药郎什么？六子，进来吧。见过沈爷。坐。六子，你可知道自己的根骨？根骨？他怎么看出来的？难道是因为我昨天在山里觉醒的天眼？沈爷，啥是根骨？六子，你可知道我的来历？我只听人说，沈爷您是龙脊岭最有本事的捕头，曾经只身深入鹰愁谷，去茶马道一位贵人踩过太岁，旁人对您都是佩服得五体投地。你倒是会道听途说，那些都不重要。我今天要与你说的是另一件事。茶马道有4管8大家，其中沈、洛、杨、林这4家一手遮遍安宁县，你每日里的衣食住行都带着他们的印记，而我便是沈家人。8大家之一的沈家出身，那他干嘛吃采药人这份苦头？入山等于搏命啊，命分贵贱，贵人动个念头，采药人就得死几十号。他放着锦衣玉食不过，来龙脊岭拼命。我不是长房，是2房，大宅子里头的日子不好过。我娘是外室，入不得厅堂，上不得桌。老爷就是皇帝，大夫人是正宫。做子女的打小就要学会争宠卖乖。我娘教我讨大夫人欢心，可我打小就看得清楚，再怎么伏低做小，人家瞧不上你就是瞧不上，把脑袋埋进泥地里也没用。所以无非破门离家，打着赤脚踩进泥潭，然后重新混个人样，仅此而已。换成普通人，想要走到我如今这个地步，终其一生都难。老夫前半生破了沈家的门，挣扎求活，后半生侥幸入了奇门的路，学成安身立命的本事，能在龙脊岭混出这偌大的名堂，靠的便是这些手段。奇门，黄大叔的背尸法，还有传闻中沈爷的牵羊奇术，难不成沈爷提起这个，是因为我有根骨，想要提点我？六子，你想不想跟着我学本事？学本事？沈爷的本事？整个茶马道谁人不知？若是能学上几成，配合我脑海里的那方小印，这方圆千里的龙脊岭岂不是任我纵横？等等，天上不会掉馅饼，我一个穷苦采药郎，他图我什么？当奴仆，沈爷不需要，图小印，他根本不知道。六子甘愿跟着沈爷奉茶孝敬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六子，不愧是小小年纪就担起道义的陆哥儿，够爽利。沈爷可莫要折煞了小子，如何能担得起这般称呼？你还不知道吗？自你先帮扶张大娘出了3两银子请背尸人收敛他儿子的尸骨之后，这事儿就已经传遍安宁县了。现在外头大家都管你叫有恩必偿。重情重义的陆小哥里，张大娘对我有恩，我这条命算起来都是张大娘才救回来的。后来我也仅仅只是做了那么点事情而已，实在是算不上什么。难得你还有这般想法，起来吧，别跪着了。我这一身本事走的是奇门路，非世俗人可学，必须是有根骨的异人。但凡异人性情多半古怪，我本打算将这一手本事全都带进棺材，不留半点。可临到头来，却撞见六子这个好苗子，有根骨讨喜机灵，又有善心。大宅门里见多了蝇营狗灶，
太难得了。六子，既然你愿意学，我便愿意教。但在教你之前，你可晓得啥是奇门？小子不知，道听途出来的东西，不敢在沈爷面前卖弄。不知道也不奇怪，奇门这条路学的人少，知道的人更少。简而言之，便是2个字：看命。想学奇门的手段，必须要有根骨，而根骨后天难有，乃是命中注定。只能看命，我先前明明并无根骨，怎的现如今又能凭空生出这根骨来？莫非是那方山海印的效果？这山海印绝不简单，等我实力提升，终有一日，他定能给我一个更大的惊喜。奇门分上下，我师父是奇人，却非上3脉的奇人，所以我只学到下3脉的本事。但仅仅是这下3脉的本事，已经足够我在茶马道安身立命了。仅仅掌握下3脉，就能在龙脊岭呼风唤雨。那若是有朝一日，我能掌握了上3脉的本事，又能做到什么样的程度？至于我这所习练到的奇蒙下3脉，可将其分为3种：臂宝、牵羊、象灵。每一种手段，只要修炼成了，便足够让你在这龙脊岭内来去自如，再不受半点牵绊。牵羊，黄大叔曾说过，沈爷就是靠一手牵羊奇术，纵横龙脊岭，稳坐头把交椅。我竟然有学习这种神仙手段的机会。六子，先不用急，且听老夫慢慢道来。龙脊岭是风水宝地，崇山峻岭延绵千里，孕育不知道多少天才地宝，咱们行话叫瓜。按照珍贵稀有分出大小，甲子以内是小瓜，100年以上是大瓜。臂宝牵羊听着玄乎，通俗点说，就是比拼摘瓜的手段。摘瓜，若是我学了这奇术，那9层黑莲岂不也是我能摘的大瓜？至于象灵嘛，这一脉更奇贵，3言2语讲不清楚，日后有空带你开开眼，长长见识。哼，你也不要好高骛远，饭得一口一口吃，步子也要一步一步走。小子记住了，绝不贪功冒进。之后这几日你都不用进山，每天正午1刻来我这儿学养灵术。是，师傅。养灵术，这3日每天去沈爷那里修行，简直像打开了新天地。这走桩功夫也得练得更勤快些，绝不能有半点懈怠。六子来了。好浓郁的草木清香，隔着盖子都这么清晰，这药汁的劲道比前几天强太多了。这一罐是30年份的人参，效果比之前都要好，你试试看。30年份的人参，若是在山里采到，能换多少银子，吃多少碗水盆羊肉啊！沈爷这栽培的恩情太重了。多谢师傅赐药。之后3天不许摘下，吃饭喝水自有我派人送来。记住了，3天之内绝不能见一点光。师傅放心，六子绝不摘布。好黑，什么都看不见，连时间都感觉不到流逝，心里就像有团火在烧，好烦躁。松静自然，气息落乎。
这法子说是养眼，实则养心。蒙眼3日，但凡有半点心浮气躁，便前功尽弃。这小子不仅耐住了性子，定力竟比那些大宅院里的少爷还要强上100倍，真是个走修行路的好苗子。师傅，在我面前不必要有这么多礼数。如今3天时间已到，你且摘下蒙眼的布袋吧。嘿，呼，绑了3天，总算松快了。我手上有几枚铜板。3枚，左边是老钱，右边是新钱，中间那枚裂了一道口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好！这就是夜眼吗？好厉害！深山老林，天一黑就是睁眼瞎，采药人连路都走不了。有了这双眼睛，我哪怕半夜孤身闯荡密林，也能看清周围的猛兽和宝物。这简直就是采药人的无上神技。不错不错，没枉费那么多人参，眼亮如星，夜中视物。六子，你成了。多谢沈爷赐法。若无沈爷的人参，六子绝无可能有这般造化。客气什么？奇门的路千万条，你能成，那是你有本事，并非老夫教得好。蒙眼3日不见光，听着容易，100个里头难有1个真正做得到。六子，你准备几日？下次入山，老夫倒要瞧瞧你的能耐，可否采到令老夫满意的好货。师父放心，六子绝不让你失望。师父放心，六子绝不让您失望。沈爷传我夜眼，这是莫大的恩情，更是考验。我必须采到让他老人家满意的好货，才能真正接过衣包。9层黑莲去不得，只能去人迹罕至的险地寻宝了。好，吃啊，六子！西街张屠户刚买的摔死黄牛，新鲜的很。老子背尸赚了10两银子，今儿个必须花个痛快。留着钱，死了又带不进土里，岂不是白白给人做嫁衣？黄大叔，你常在山里走动，可晓得龙脊岭最近有啥稀罕物冒山？稀罕物？恶虎溪那边有3足蝉，这玩意儿毒性重得很。唉，好多老猎户都在那儿栽了跟头。回春堂正出高价收呢，一根蝉足就值80两雪花银。不过，你小子要是想去捉这东西，可得好好掂量掂量。料想你小子也不是为了自己赚钱，定是沈爷交代了什么活计。你想拿这玩意儿去过目长脸，但这3足蝉虽好，捉起来10足的麻烦。唉，你才跟沈爷几天，要是没10足的把握，不如换个别的，别把命搭进去。黄大叔猜得真准，但正因为难捉，才能显出我的手段。如今我有了夜眼，比起旁人多了一分胜算，但仅凭一双夜眼还不够。真要拿下3足蝉，还得有更强的护身法门。黄大叔，说好了一起搭伙，这顿饭钱咱们1人1半。你这玩意儿，说好了老子请客，你掏什么钱？黄大叔帮我良多，我绝不能平白受人恩惠。亲兄弟明算账，这钱您必须收下。行，
你小子这脾气对老子的胃口。当年爷爷刚走，我为了赚一口饭吃，连狗抢的馊馒头都吃过。如今这日子，以前想都不敢想。有天赋，有门路，就必须一步步往上爬。先学武功，长本事，再捉三足禅，长脸面。明日一早就去烧参馆。龙脊岭采药人陆晨前来学艺。小兄弟，烧参馆学艺可不比采药轻松。风吹日晒，摔打站桩，3个月就要40两纹银，这还没算汤药、吃食那些。我不怕苦。李师兄，你背口舌作甚？安宁县哪年没有做梦学武、一飞冲天的彩照人？小子，你带够银子没？烧参馆可不是善堂。我与宋彪宋教授相识，他让我来找他。宋彪宋教授，那可是烧参馆正儿八经拜过师的真传。这浑身酸臭的采药小子，竟然能结识宋教徒，原来是宋教徒的门路，咋不早说？小兄弟，跟我进来。李师兄，我带这位小兄弟去见宋教头，他应该在后院带着中尉师兄练功。好，辛苦王师弟跑一趟了。这就是武功吗？好厉害！我要是也能有他们这般坚如金刚的体魄，龙脊岭里那些凶险的绝地，哪里去不得？你们几个都是过来拜师的，以后可能就是师兄弟了，先去认识一下。见过3位师兄。你哪里来的？龙脊岭上采药的。一个臭采药的也想要来练武，真以为练武那么简单？你家里人采药能攒下这么一笔银子，就干脆拿去改善一下生活去吧。拿了钱过来让你练武，未免浪费了钱财，反正也练不出来什么东西。我这是遭遇了欺负吗？这种时候绝对不能软，一旦软了，以后在这烧参馆里就再也爬不起来了。黄师兄，您受累。王成，你没事跑到后院做什么？是这样的，黄师兄，我带了位小兄弟来，他想来咱们烧参馆拜师。想拜师就让他们自己去走流程。这位小兄弟怕是不一般，说是认识宋管教。宋管教，你们且先在这里等着。小兄弟，你跟我过来。好。名声大，真是好用。好重的药味儿。这些药汤有些是化淤血，有些长气力，
2两银子一碗。一碗就得2两银子，这得换多少碗的水盆羊肉来？怪不得人人都想开馆收门人。宋教头，人带到了。哈哈哈，小兄弟，等你好些天了。听说你跟着沈爷学本事，以为你不来了。宋教头竟然对一个新人笑脸相迎。我只是害怕身上银钱不够，这才迟迟没有登门拜见宋教头。你若真心想学本事，那孝敬的茶水我做主，可以免了。就是只怕你吃不得苦啊。不怕宋剃头笑话，我最不怕的便是吃苦了。好，难得你小小年纪就懂这些。许多人花了银子过来，得了传承还喊辛苦。你若是能吃得下这个苦来，那便跟我来练上一练。武道修行3关9境，想要入得历关之中的入境，得先练招式。我们4大武馆之中，虽说各家流派不同，但真正重要的就只是一个，通过不断修炼招式，拿捏住自身气血，唯有炼化了气血为劲，才算真正入门。起！可莫要小看了入境养血内壮的层次，每一个层次的提升都会让身子蜕变。这样大的气力，好似不着力的棉花，要是打在人身上，大虫也能活活锤死。陆小兄弟，你替我冒大险采槐荫草，我欠你一份人情。入门银子免了，但无规矩不成方圆。我们有自己的规矩，3个月内学不成器，就没机会被收徒。3个月内学不成器，就没机会被收徒，谁也不能例外。规矩我懂，习武之事全凭自己。多谢宋教头免我入门银两，下回进山，我定多摘些槐荫草回来孝敬教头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小子，换做旁人定觉得我是在刁难。这小采药人倒是个知恩图报的通透性子，免他10几两银子，结个善缘，还能多得些槐荫草，怎么算都不亏。既然入了门，便莫要耽搁。烧身馆的入门功夫无非3样：游蛇步练的是身法，活动气血；魔石掌是与人对决的杀招，发劲凶猛，大成之后7、8条壮汉近不了身。至于这第3样，便是伏虎桩，能伸筋拔骨，锻炼周身大小筋肉。你以前没练过功夫，我今日便先教你伏虎桩，替你开开筋骨。桩法千万，归根结底4个字：动静结合。只会站那是死桩，站10年也成不了气候。必须会走，是为活桩。看好了，沉肩、坠肘、拧身、运胯，每一个动作都牵动着全身的筋肉，这就是武师的根本。我刚刚说的这些，你可记住了，听懂了？这小后生连私塾都没上过，未曾开智，学东西必然极慢。这伏虎桩8个姿势，他今日若是能记住2个，便已算是不错了。听明白大概了，我脑子笨，刚刚已经很努力的去记了，也只能记住前边7个。记住7个？这怎么可能？没开智的山野村童，看一遍就能记住7个姿势，口说无凭。那你打一遍，我瞧瞧。他竟然连第8个姿势也记下了一些，只是当下气力不足，根本打不完。沈爷真是眼睛毒，不愧是龙脊陵最有本事的把头。这陆小兄弟的天分，说一句百里挑一，绝不过分，妥妥的武道天才。可以了，你暂且休息片刻，
回气力，沉肩坠肘，力从地起，不可用蛮力硬扛，得让气血顺着筋骨走。原来是气血被死力给堵住了，腹里突然爆发出一阵擂鼓般的你悟性不错，也不用太过着急去练。你先前气血亏空，身子虚浮，根本无法让你撑太长时间。现在最重要的事情还是填饱肚子再说。我们习武之人想要练得快、练得猛，吃上面就绝对不能马虎。唯有吃这些大补之物，才能够将你体内的气血彻底激发出来，你才能更快的长气血。好吃。像是这鸡汤，对你现在来说算是大有裨益。以后等你气血真正提升起来了，还得要有药膳作为补充。只是这药膳价格确实不算便宜。好强的药力，肚子里暖烘烘的，前所未有的充实。仅加了一点佐料的鸡汤，就有这样立竿见影的效果。若是换作武馆里真正用配方熬煮出来的药膳，那得多强！若是有药膳辅助，我练武的速度肯定还能变得更快。就是这钱，得想办法去赚了。多谢师兄。想要在这烧身馆立足，银钱和天赋真是缺一不可。王成那般小心客气，无非是因为黄师兄家境殷实，吃得起昂贵的药膳，进驻极快，未来极有可能成为真正的武师。黄师兄，我近来练武，心中还有疑惑，师兄可否为我解惑一二？你有什么疑惑，尽管说，师兄自是知无不言。先前教头提起过，我们修炼武艺，磨练身躯，为的就是增长气血。那这气血到底又是什么？这小子才来了10天，居然就已经将伏虎桩练得纯熟，甚至隐约感应到了体内的气血。这等修炼速度简直骇人。我等武师说到底，也不过就只是血肉之躯而已。血肉之躯怎么可能比得过钢刀铜棍？但为何厉害的武师一出手就能开帮裂石，甚至空手折断白刃？就是因为气血。人身的筋骨强壮，呼吸悠长，慢慢就能养出一股气。这股气从哪儿来呢？血中而来。正所谓气从血中生，所以你血越足，气越壮。最后通过磨练招式，站桩练功，渐渐的就把这股气拿捏住了，好似拧成一股绳。到这地步，你的拳脚就比别人重，哪怕你瘦如马秆，一发力一运气，几百斤的壮汉也能轻松撂倒。这便是气血，谁能拿捏气血，便可入境，成为真正的武师。拿捏气血，入境成武师。爷爷说过，切莫好高骛远。如今我已经修出了那股暖流，隐约有了气血凝聚之象。只要我持之以恒，一步一个脚印的走下去，总有一天，我也能拿捏住它。陆师弟，来这么早？王师兄、李师兄，早。宋教头，我昨夜里回家练功，好像出了些问题。哦，出了岔子？先前只是觉得身子里好像有一股暖流，昨夜那些暖流变得越来越强，最后就像是被一只手掌给死死捏到了一起一样。我这是不是已经拿捏了气血了？你说什么？运劲，用力！筋也长了1寸，难怪气力大这么多。武行里头有句老话，筋长1寸，力大10分。他这一拳打出去，寻常的成年壮汉绝对扛不住。3年入禁，中规中矩；半年入禁，已算优异。你才练了不到半个月，陆兄弟真是厉害，天生有才能。真的入禁了！照这个速度练下去，
进了龙脊岭，我定能采来真正的宝药。到时候水盆羊肉买一整只羊来吃，也没人敢说个不对。可惜，可惜呀！宋教头，我这可是有哪里出了岔子吗？你没出岔子，出岔子的是我。可叹我的眼力不如沈爷太多，平白错过了一颗好苗子啊！这等绝世天才，若能由我引荐给馆主收为真传，未来成就不可限量。但他已被沈爷收下，少神馆便绝不能再开口抢人。唉，你的伏虎桩已经练得差不多，接下来我教你游蛇步。游蛇步重在一个游字，非蛮力冲刺，乃如灵蛇过草，贴地即行，身形鬼鬼，转折无痕。看清楚，腰胯为轴，膝踝如簧。你来，重心压住，想象自己是一条扁担，两头沉，往下沉。对，膝盖微屈，背脊如弓蓄力。现在按地上的线走桩，水不许洒，身不许碰桩。记住，拧滑换，一步一重心，转折要借力。六子，练了一天，留下来，我叫人去煮上一锅虫草爆的鸡汤，给你补补。多谢宋教头好意，但无功不受禄，小子不敢平白受恩。今日天色已晚，小子先回了。夜宴已成，气血入尽，身法也学了游蛇步，是时候去试试水了。今晚先入山踩踩点。夜里进山，对旁人来说是九死一生，对我而言，倒是巴适得很。拿捏了气血，这山里的凉风再也吹不透我了。进山。那边有东西。年份不够，才生了10年，还不到火候。记下位置，留待以后再来采摘，价值才更高。这山海印棺器的本事，简直就像是在巡视自家田地。这地方真邪门，开！这么浓郁的青光，绝对有远超寻常的大祸，但也必定伴随着极强的猛兽。三足蝉，黄大叔说的，一根缠足就值80两雪花银的精怪。吞吐月华，爷爷说过，只有成了气候的山精野怪才懂得吞吐月华。这三足蝉要成精了。同心符、玉兽、木灵，沈爷说过，厉害的把头都会豢养飞禽走兽。有了这同心符，我就能降服凶禽猛兽，让他们为我所用。要沉住气，脚踏实地才能走得远。这三足蝉实力恐怖，绝不是我现在能强行降服的，必须找个万全之策。好快的速度！追不上了，气力已经耗去半数，再追下去也是徒劳。宋教头说过，与人斗阵，以弱胜强，必须攻其不备。对于这种快成精的野怪，不做到一击必尽，万万不能抢攻。几10年的白雏根，真是些好东西。
大叔，我来交山货。这么多白出根，好家伙，这可是好东西，年份够足的好货。想挖这东西回来可不简单。六子，你这本事真不错啊！大叔过奖了，运气好罢了。沈爷今日不在铺子里。沈爷一早就出去了，你等着，我给你拿钱。全换成铜板了，一共8个大钱，你点点。大半个时辰了，连个泛白光的都没有。唉，果然话本小说里那种急事简陋的故事，都是编出来糊弄人的。赤须根来半斤。行家呀，这些都是好东西，算你200钱。赤血藤2两。这玩意儿药力强，100钱1两。真贵啊！若不是刚刚卖了白主根得了一大笔钱，这些气血药我连看都不敢看一眼。练武真是个烧钱的无底洞。活血草给我来4两。活血草算你100钱，加起来更好500元。滚滚滚！你这老狗本就遭了病，拢共出不了几斤肉，吃坏了人。老李家几十年的招牌就砸了，我不收。换几十文钱就行，老子现在鸿运当场，几十万本钱肯定能一把翻盘，你收不收？你收上！这白光比百年老药还要浓郁10倍，狗宝，这老狗肚子里绝对藏着传说中的狗宝。老板，你这里可有狗肉卖？小哥来的不巧，今日还真是没有狗肉，不过猪、羊还有一条昨天卸下来的牛腿，我这儿都有。要是想吃野味儿，等上一个石头就有新鲜的。今儿馋了，倒是对其他的肉都没什么兴致。狗肉滚3滚，神仙也难忍。小子我就好这一口，可惜了。小哥，想吃狗肉，我家有现成的，看，就那条。你糊弄谁呢？这狗老的牙都快掉光了，一身皮包骨，炖出来怕不是一锅柴火棍，能有啥吃头？肉都嚼不动。哎，小哥留步，话不能这么说。老狗有老狗的味道，筋道越嚼越香，而且便宜啊！你看它好歹是条命，养了这么多年，50文。你看它这身粮，50文买回去炖锅汤都嫌费柴火，30文顶天了。哎呦，我的小哥，30文也太少了！你看它好歹能出几斤肉，这样40文不能再少了。算了，这老狗看着就倒胃口，你自己留着吧。35文，35文就卖，就35文。35文，搭上这条细狗崽子，还差不多。这瘦狗看着也快饿死了，当个天条，我拿回去一并炖了，好歹能多点骨头熬汤。成，小哥爽快，2条狗35文都归你了，你签好。果然没错，狗宝真的是狗宝，医药行当3宝之一，被称作狗黄金的无价之宝，性寒凉，解百毒，乃是救命灵丹的主要引子。万中无一的造化，竟然让我35文钱就买到了。这造化弄人，他生命的枯竭，却成了我攀登武道的一段生机。苦了你了，下辈子投个好人家，莫再受苦。喝点盐水，解解脏腑的燥热，走得舒服些。我不急着取宝，你安安静静的走完这最后一程吧。倒是条知恩的，可惜血脉普通，灵性不足，用不上通心符。也罢，且养着吧。
色上佳，竟真的是上等的狗宝。这一块，这分量，至少能换80两雪花银。连日来的拮据，买药材的窟窿，总算是解了。陆小哥，又寻沈爷，他老人家还没回呢。要是实在着急，我寻人去知会沈爷一声。不找沈爷，还是照旧出货。好家伙，这分量，这成色，是上好的狗黄金，比前年王员外家收的那块还大一圈啊！陆小哥，你这运气真是绝了！92两雪花银，沈爷定的规矩，同狗无欺，这价放哪儿都够公道了。多谢。钱是男人胆，有了这笔巨款，武道修行再也不用抠抠搜搜了。劳驾，2碗虎骨壮血汤，1碗参茸错体羹，现喝。5两雪花银。嚯，陆师弟这采药人果然当得有本事，5两雪花银眼都不眨一下。想来师弟这功夫很快又要突破了吧？借黄师兄吉言。呼，赚钱真爽，这滋补之力比之前强太多了。这2天顿顿药汤，气血虽然在涨，但太慢了。恶虎溪的3足禅距离成精只差1步，时间根本不等人。我气血根基好使，值得一搏。劳烦，给我换成这碗夺命汤。好霸道的药性，撑住，必须撑住！好小子，你这练功速度蕊实惊人，才几天功夫，竟然就跨过了那道坎儿，入进大成了。根基还打得如此扎实浑厚，看来那夺命汤没白喝。你这身子骨硬是扛住了药力，还化作了自身底蕴，不错，很不错。你现在的气血根基足以支撑你修炼真正的游蛇步了。游蛇步？我之前在宽屏上不是已经学过游蛇步了吗？难道那还不是真正的游蛇步？不错，先前你学的那游蛇步不过是打根基的东西，真正的游蛇步乃是一套高明的步法，练会了之后，足以让你的身法速度迈入到一个新的层次。看好了，此步法之精髓不在快，而在轨，如蛇行草莽，贴地疾走，转折无痕，飘忽不定。此步法练至深处，10步之内迅疾异常，任你拳脚再猛，打不中也是枉当。灵动诡异，这正是我现在最缺的保命手段。恶虎溪那只3足禅体型庞大如磨盘，动作必然不如蛇类迅捷灵活。若有此步法周旋，我便能立于不败之地。宋教头，若武师要对付那些成了气候、皮糙肉厚的山野精怪，除了身法闪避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宝刀、利剑，最好是削铁如泥的神兵利器。
那些成了精的东西，筋骨皮膜之坚韧远超寻常猛兽，寻常刀剑砍上去，怕是连皮都破不开。拳脚力力再猛，打在他们身上也如隔血撕羊，难以伤其根本。唯不用最锋锐的刀剑灌注全身力力，寻其弱点，一击斩断筋骨，破开皮肉，方有胜算。教头，请传授我真正的游蛇步。差不多是时候了，这几天夜里踩点。三足禅的习性已经摸透，该去寻一把利器了。看货自便，明码标价。恶虎溪地形复杂，长兵器容易受制，这种便于贴身近战、灵活突刺劈砍的短刀才最合适。这柄短刀什么价？青钢掺了3分含铁屑，百段断打，30两雪花银，不二价。30两，狗宝换来的92两，烧身馆的药汤药膳如同无底洞，短短几日便吞噬了数十两。如今这柄刀又要拿走30两，唯不用最锋锐的刀剑，寻其弱点，一击斩断筋骨，方有胜算。对付三足禅，必须要神兵在手。若是贪几两银子的便宜，兵刃不强被其毁掉，我连命都没了。钱没了还能赚，命只有一条。好，就要它了。这刀锋锐，小心点用，别伤了自己。唉，92两雪花银，来得快，去得更快。如今又是囊空如空了。钱花光了又如何？该准备的都已备齐，今晚上是时候再进山了。若是从前跑上10里山路，双腿便如灌了铅。如今气血入尽，这险恶山道简直如履平地。以前撞在那些刨食的跟山狼，只能像条狗一样让路陪笑。如今这世道终究要靠拳头说话，想不受欺辱，就得赚够立足的本钱。吞食月华，这畜生果然在借满月修炼。就是此刻，血菩提，开悟增智，过目不忘，这可是千金难求的无上至宝。有了它，以后无论多晦恶的武功秘籍，我看一遍就能全部记住。好险，真是命悬一线。龙脊岭这一带，能孤身一人灭掉成了气候的三足禅的采药人，怕是掰着手指头都能数过来。我这下总算是没有辜负沈爷的期待。爷爷，您看到了吗？我有出息了。这外皮研磨成粉，是配制见血封喉剧毒的顶级材料。
绝不能破损。沈爷，小子这次可算没让您丢脸。过往习武的疑难，宋教头讲的要点全通了。开悟，这就是开悟吗？以前需要琢磨半天的念头，现在瞬间豁然开朗。我如今大概就是真正开窍了。下山，该去收这份名声了。听说了吗？前日又有2个不知死活的采药郎折在恶虎溪了，尸骨都没找全。何止前日，这2个月算下来，被那祸害的，怕是不下10条人命了。我家表兄就是去了恶虎溪，再没能回来。那祸害皮糙肉厚，毒物喷出来，连石头都能石穿，简直成了精了。唉，寻常捕快衙役去了，就是送死。可不是嘛，衙门贴榜悬赏都贴了1个月了，50两雪花银啊，愣是没人敢接。唉，有命拿钱也得有命花呀。吕师向采药郎陆晨为安宁县乡亲接榜除害。我的个亲娘嘞！六大，不，六哥，真是你！那溪里的妖怪让你给宰了！哎呀，我就说嘛，打小看陆哥哥就不是池中之物，那眼神，那筋骨透着股灵气。我说啥来着？要我说，还是沈爷他老人家手段通神，点石成金，定是得了沈爷的真传，指点了几手绝活，才脱胎换骨。这就是阳明的滋味，人人都热情，人人都友善，这世间冷暖竟如此泾渭分明，全系于名利之上。只要我一直赢下去，他们就得一直对我笑。吵吵什么？衙门重地，禁止喧哗。刚才是谁在喊接榜？差爷，是我，与师向陆晨。你接榜除害，小子，你可知道那恶虎溪的？陆哥哥有胆识，有本事，你且在此稍后，我这就进去禀告班头大人。这3足禅的分量，不知可够给沈爷正足脸面。衙门若能当众确认，这响动该是够大了。安宁县衙令，采药人陆晨孤身入山，涌出恶虎溪为祸之凶兽3足禅，为地方除一大害，功在相指，特此赏纹银100两，以彰其功，以利民心。我的老天爷，100两，
整整100两官银啊！这是3足产，官府都认了，陆哥是真出息了，大出息了呀！这是咱们安宁县的少年英雄，陆哥威武！扬名立万得利，100两官银，这能换来多少碗热气腾腾的水盆羊肉？足够我在烧参馆喝上多少碗夺命汤？后生可畏呢，陆哥。县尊大人让你进衙说话，随我来。八字衙门朝南开，有理无钱莫进来。曾经的我，连看一眼这扇大门的资格都没有。如今，我捧着100两赏银，堂而皇中的踏了进来。这就是实力带来的跨越。陆小哥，这位是汤师爷，还不见过。陆小哥，还不快行礼！草民与世相陆晨拜见汤师爷。免礼免礼，英雄出少年，当真是英雄出少年啊！那恶虎溪的3足禅凶焰滔天，悬赏榜文贴了粤语，硬是无人敢接。想不到竟被你这般年纪的后生给除了，了不起，该赏。这100两纹银是你应得的。县尊大人得知此事，亦是连连抚须称赞。陆晨，你为安宁县立了大功。汤师爷明鉴，为乡亲除害，保一方平安，本是草民分内之事，岂敢贪图厚赏？这100两纹银于草民而言，实在过于厚重。草民斗胆，恳请师爷收回赏银，只求能为县尊大人和师爷分忧，便心满意足。小小一个采药人，非但不喜形于色，反而急着往外推。也对，100两雪花银足以让安宁县不少人眼红心跳。他一个无根无基的少年郎，捧着这堆银子走出衙门，无异于质子抱金，行于闹市。这是懂得破财消灾，用赏银换官府的庇护。小小年纪竟有这般玲珑心思。哎，陆小哥此言差矣，赏功罚过乃是朝廷法度，这银子是你应得的，岂有收回之理？快收下吧。草民惶恐，除害非为银钱，此银贵重，草民受之有愧，寝食难安。万望师爷体恤草民微末，收回成命。原来他竟是沈爷的徒弟，那这小子还真是更机灵了。陆小哥高义，不愿受此厚赏，本师爷感佩你的赤诚之心。不过你除害有功，此乃不争之事实。这100两纹银，你既执意谦让，本师爷便替县尊大人做主，收下这一定，算是全了你为公之心，也全了衙门的法度。至于这赏功嘛，陆晨听令。草民在。你做那深山采药人，实在是屈才了。今日本师爷便带县尊大人赐你此巡山铜铃，自即日起，你便是我安宁县衙认可的跟山郎。持此铃者，可自由出入县辖各山，稽查不法。望你持身以正，继续为乡资安宁效力。成了，跟山郎，有了这串铃铛，我就再也不是任由药铺掌柜随意拿捏的底层采药客了。这代表的是县衙的认可，是官府的背书。稽查不法4个字，就是一道能震慑宵小的护身符，哪怕真摊上事儿，也有了求诉的门路。这小小的铜铃，价值绝对远超那100两纹银。草民陆晨，谢过师爷恩典，定不负县尊大人与师爷厚望。汤师爷这份远超寻常的厚赏，分明是冲着沈爷的面子顺水推舟。我这点微末本事，还远不够让他们真正买账。力量，唯有自身的力量，才是立身之本。50两，这得买多少碗水盆羊肉？
够我在烧参馆买多少碗夺命汤。辛苦这位大哥，今日劳烦您引路通传，小子初得威名，日后在县里走走，少不得还要麻烦衙门里的各位大哥。这点心意，全当请大哥和诸位兄弟喝碗茶水。哎呀，陆小哥，你这实在是太客气了，太见外了。你放心，这银子我绝不白拿。我叫周武，从今往后，在这安宁县衙里头提你陆小哥的名头，三班衙役的兄弟们保管都卖几分薄面，有事儿你尽管开口。如此就全仰仗周武哥关照了。县尊大人谕令，羽狮巷采药人陆晨，永除恶虎溪凶兽，功在乡子，特授巡山统领，擢为安宁县衙根山郎。县尊大人亲口赞曰：陆晨小兄弟乃我安宁县壮士也。儿子呢？快点！哎呦，真是六子，出息了，都能面见县太爷了。听见没？100两雪花银，这小子刚回来，总有松懈的时候。半夜摸进去，神不知鬼不觉。周武哥，瞧见那几个缩头缩脑的货色没？羽狮巷的泼皮、赖头三、王八了，平日里欺行霸市的缺德事儿没少干，现在正盯着我怀里的银子呢。哼，几个上不得台面的臭虫。陆小兄弟放心，拿人钱财与人消灾，待会儿就让他们哭爹喊娘。快也饶命啊！爷今儿个心情不爽哩，拿你们几个杂碎撒撒气，怎么不服？各位街坊邻里，我陆晨今日侥幸除了妖兽，承蒙县尊大人赐下这巡山铜铃，若非平日里街坊们多少照拂，我一个孤小子难有今日。陆晨在此谢过各位高邻。50两银子换来周武的一顿铁齿，打退了豺狼，但这铁齿打不散人心底的贪婪，更打不出真正的敬畏。外力可借一时，可能是一世。县衙的铜铃，差役的铁齿，刀终究是别人的刀，唯有自身强大，才是真正的立身之本。出息了，六子。全靠沈爷您教导有方，小子侥幸得手，不敢居功。这禅衣特来献给您。这小子身姿挺拔，眼神清澈，却藏着锐利，眉宇间那股子韧劲儿愈发内敛。遇事不骄不躁，懂感恩。老夫果然没看错人。不错，不错。礼尚往来，你既送了我一份厚礼，我也给你备了一份回礼。随我来。回礼？宋彪与我提过，
你入了烧身馆习武，这是好事儿。我走的奇门路数最烦繁文缛节，你有本事想学什么尽管去学，我支持。这桶里用了整整10副虎狼大药，配上50年份的黄芪、野山参，熬了足足3个时辰，名为断骨洗髓汤，药力凶猛，能直透骨髓。我这铺子别的缺，唯独药材从来不缺。这一桶猛火熬煮的珍稀药材，成本至少80两雪花银起步。沈爷这份回礼太重了。师徒之间重的是传承。你既入我门墙，师傅栽培徒弟天经地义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这药性极烈，壮年汉子也未必熬得住。你进去试试，能顶住多少算多少。若实在受不住，立刻出来，保命要紧，不丢人。六子明白。好烫，像是有无数把烧红的尖刀在往血肉里钻。好，养龙筋，此法对根骨意志要求极高。你今日能引动此象，足见心性意志之间好得很。既然有此等造化，那就给为师练他个筋骨如龙，练他个顶天立地。筋骨像是被拆散了，重新拼装过一样。这虎狼之药果然霸道，又得花钱了。烧身馆的药膳要钱。如今这身量见风长，一副鞋纹也穿不下了。前几日阳明巷子里的街坊提着鸡蛋野味来攀交情，应付人情也是个麻烦。雨师巷终究不是长久之地，得攒够200两雪花银，去内城买个带院子的青砖大宅才行。入进大城，这3日抽筋的苦没白吃。哎呀呀，陆小哥，可算等到你回来了。在下回春堂管事贾仁，久仰小哥根山郎的大名，今日特来拜会。贾管事客气了。陆小哥少年英雄，我们东家欣赏得紧，特意嘱咐在下，务必请小哥赏光加入回春堂，内城一座3进带小院的宅子，月俸纹银60两，每月还有5副固本培元的保身丸奉上，你看如何？贾管事美意，陆臣心领。陆臣已有师承，在沈爷处很好，暂无他念。哎呀，无妨无妨，陆小哥重情重义，既然如此，在下也不强求。只是听闻小哥得了3足禅，那禅衣不知可否割爱，价格绝对好商量。那3足禅衣我已献恩师沈爷，实在拿不出了，您的厚礼也请带回吧。既然禅衣已献师尊，也是情理之中，小哥再考虑考虑。回春堂的大门随时为您敞开。呸！给脸不要脸的小杂种，真以为宰了头畜生，挂个破铃铛就高人一等了？在这安宁县，离了我们药铺商行，你那些山货烂在山里喂耗子去吧。傍上个半截入土的老棺材囊子沈长河，
就以为攀上高枝了。不识抬举的东西，咱们走着瞧，看你能得意到几时。走。你又突破了，好小子，这才几天，这筋骨，这气血，简直是脱胎换骨。沈爷当真是好大的手笔，先前他才入进大成，如今这股劲力，赫然已经破开了关卡，去到养血的层次了。若非那些价值不菲的虎狼药玉，绝无可能这般快。黄天行，你过来。宋教头，你先前已突破到入境大成，正该追求尽力反哺。如今陆晨也到了这般境界，正好，你二人当众搭把手，让我看看你们对尽力的掌控。莫要觉得他年岁小就轻视，否则你得栽个大跟头。一个刚来没多久的采药郎，就算走了狗屎运，得了沈爷的厚赐，强行拔高境界，也必定是根基虚浮，劲力松散，如何能与我这稳扎稳打的人比？陆师弟，请了，咱们就按规矩搭个手，试试劲。黄师兄，得罪了。怎么可能？这力量像是一堵浇筑了铁水的铜墙，硬碰硬，黄师兄竟然被震退了。好劲力！再来，双龙出海！完了！好一个游蛇部，好一手收发游心。黄天行，你输的不冤，气血搬运，引有虎豹雷音，筋骨发力，劲力凝练如混，这是踏入了养血之境，力冠第二重天的征兆。黄师兄，承让了，小弟侥幸突破，方才多有冒犯。陆师弟天纵奇才，我输得心服口服，是师兄我有眼无珠了。陆晨，你过来，你晋级虽快，但对敌经验和招数还欠缺火候。今日我便给你拆解全理。陆哥，你如今风头正劲，有桩事儿，老哥得提点你几句。龙脊岭那地界盘踞着不少根山狼，这些家伙个个都是刀头舔血的狠角色，手上是真有几分邪门手段的。他们最喜欢抱成团，拉起那老胡子的巡山队。图什么？为啥？图的就是人多势众，好去搏那深山老林里的百年老参、奇珍异兽。你如今在安宁县弄出这么大动静，名声在外，那些闻着腥味的豺狼必定会找上门来，想拉你弱火。陆哥哥，切莫被花言巧语迷了眼，那帮人是真正磨牙吮血的豺狼，10之8九都是翻脸无情，沾上了甩不脱。信他们，骨头渣子都给你嚼碎咽了。这巡山队里可有什么名头响亮的人物？首推那霸刀董霸，手底下养着7、8名专使快刀的硬茬子，他本人一把鬼头刀，不知斩过多少不服管的性命。
排第2把交椅的是鬼手薛超，此人路子野，跟回春堂那些吃人不吐骨头的老爷们勾连甚深，做事不讲究，阴损着呢。余下还有几只，多是些同姓同宗的血亲拧成一股绳。这些人若起了冲突，反而对你危害更大，可得小心些才是。老哥的提点，我记在心里了。入山寻宝，九死一生，每一寸沾着宝气的泥土，都浸透了前人的血。如今我名声在外，那些豺狼定会盯上我。未来如何，暂且不明，但这方寸之地，筋骨围城，实力就是我最大的底气。贾管事，今夜兴致不高啊，是哪路不开眼的家伙触了您的眉头？东家那边半年一查账的日子快到了，这阵子邪了门，害出去的采药人连着折进去好几波，硬是没弄到几样够成色的毒物。这鬼日头毒得很，带毒的玩意儿都缩在阴沟缝里。本来我盯上了恶虎溪那只成了精的三足蝉，刀子都磨好了。别提那小崽子了，我刚从他那儿碰了一鼻子灰回来，一个不识抬举的狗东西。要不我找个他入丹上山的时机，悄没声的做了，一了百了。不可，他是沈长鹤罩着的人，而且近来风头太盛，在衙门那边也挂了号，动他那是自找麻烦。当务之急是想办法尽快弄到够分量的毒物，给东家上供，否则咱俩脚下这条船迟早得翻进宝椒江喂王吧。放心吧，贾管事，我薛超办事什么时候让您失望过？这事儿我早打听过了，如今已经有些眉目了，只等着时机一到。气血大涨，饭量倍增，想要继续破关，药膳药浴绝对不能断。手里这几十两银子看着多，真花起来怕是连半个月都撑不住，还得进山。快让开！让开！好大的阵仗，金刚锁链，铁丝补网，这绝不是去采药，这是要去索拿什么恐怖的活物。瞧瞧这架势，董爷这是得了板上钉钉的线报，要进山博大祸。博大祸！我听在回春堂做事的表兄漏了口风，董爷这次的目标是一窝过山峰，那玩意儿毒的能蚀骨融筋，一窝少说也得有10几条，这去招惹他们，跟闯阎罗殿有啥区别？嘿，富贵险中求啊，小子，你懂个屁！回春堂在外面放了暗花，一条过山峰只要蛇皮完整，毒牙不缺，60两雪花纹银现结，60两，你算算，一窝10几条，那得是多少白花花的银子啊！够你吃上一辈子，顿顿有肉，夜夜有酒。60两银子一条，确实诱人，但这帮人怕是连过山峰长什么样都没见过。那等凶戾毒物，等闲刀剑砍上去，只能崩出火星子。去招惹他们，根本就是找死。我现在的实力还招惹不起。董爸敢大张旗鼓地摆出金刚锁链和特制补网，必然是有十足的把握。这龙脊岭里最可怕的从来不是毒蛇猛兽，而是人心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在这片吃人不吐骨头的林子里，为他人作嫁衣裳的倒霉事每天都在上演。董爸的威风是踩在无数尸骨上立起来的，他的猎物没人敢去涉足，这便是他稳坐头把交椅的底气。我需要大火，
但绝不是去舔董爸那口沸腾的油锅。董爸的做派提醒了我，唯有实力才是根基。如今气血处于上升期，不能单靠烧参馆的药膳，自己也得买些温和的药材，日常熬汤泡水。店家可有品质尚可的山药和甘草？党参何首乌太贵，且药性霸道。身子是鼎炉，莫求一步登天。药性霸烈之物，虚不受补，反伤根基。山药补脾养胃，甘草益气清热，最适合我现在固本培元。喏，都在那儿了，自己挑吧。店家，没有20年以上的老山药吗？或者同等年的甘草也行。去，老山药和甘草什么价你不知道？这些药药力也够。你个穷酸小子，讲究个什么？20年的药材，你掏得出银子吗？莫不是跑来拿大爷寻开心？没有，爱要不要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混账东西，真是瞎了你的狗眼！这是咱安宁县除了三足禅祸害的英雄，陆晨陆哥哥。前阵子替街坊邻里挡灾的义举，你这不长耳朵的蠢货没听过，竟敢如此怠慢！滚去后面劈柴去！是，东家息怒。陆哥，快请坐。地下人不长眼，您多担待。愣着干什么？快给陆哥上茶！把我的雨前龙井拿出来。这就是名声带来的好处。但凡听过我事迹的，不管真心假意，总要给几分面子。多谢东家。东家，我想问问，贵店可有品质更好些的山药和甘草？方才那些药性怕是弱了些。东家，您这寄生堂门面宽敞，地段也好，只是小子有些不解，为何不多进些成色上佳的好药摆出来，也方便似小子这般有需要的人采买不是？陆哥，你是有所不知啊，开药铺这行当看着是打开门做生意，自由买卖，可实际上哪能是我想收什么药就能收什么药？这是为何？买卖进出难道不是东家您自个儿做主吗？规矩都是规矩呀！安宁县这地界，药材行当的规矩早就定死了。陆哥，你细想，龙脊岭每天进山的人数众多，采出来的好药材一车车往外运，药贩子收上来，铺子洗净跑制，再卖到州府大城，这前后养活了多少张嘴？这是一座流淌着金银的金山银海呀！这么大一块聚宝盆，能没人盯上吗？茶马道上头那些手眼通天的贵人们，好些年前就嗅着味儿来了。他们纠集起来，组建了庞大的商队，创下了响当当的字号红帽行。红帽行？他们一进场，直接广撒银琴，开出比市价高出2、3成的天价收购药材。采药的、跑山的，谁不喜欢白花花的银子？自然是争着抢着把最好的山货往红帽行送。我们这些本地小药铺拿什么拼？拼价格拼不过，拼货源抢不到。熬了不到2年，要么乖乖签了卖身契，做个看人脸色的分号，要么就只能关门大吉。大鱼吃小鱼，先以重力相诱，把持源头和销路，让对手无路可走，待对手奄奄一息，再赶尽杀绝，最终一家独大，只手遮天。不见刀光的买卖行当，凶险竟丝毫不逊于龙脊岭的搏杀。红帽行彻底做大，成了土皇帝，这行规就是他们定下的天条。
像我这寄生堂，当年骨头硬没钱卖身契，所以现在只能收到些人家指缝里漏下来的下脚料，好药门儿都没有，敢收敢卖，第二天铺子就能让人砸了。我这把骨头也得扔进宝椒江喂鱼。陆哥，你若真想寻好药，还是去回春堂看看吧。他们杨东家是红帽行大老爷跟前的红人，整个安宁县，也就他们能光明正大的买卖上等好药了。多谢东家解惑，小子受教了。难怪回春堂行事如此肆无忌惮，强买强卖，连衙门都睁只眼闭只眼。原来他们背后杵着红帽行这棵遮天蔽日的参天大树。行当龙头，这安宁县的水比我想象的还要深。20年份老山药，上品甘草，成会450文。寻常10几论论斤称的药材，只因年份稍足，仗着红帽行撑腰，竟敢卖出天价，简直是明晃晃的抢钱。哟，这不是咱们安宁县新进的根山郎陆晨陆小哥吗？今天也来照顾回春堂的生意，年纪轻轻就有这等本事，前途无量啊！怎么样，有没有兴趣跟着哥哥我混？保你吃香喝辣，龙脊岭的大货任你挑拣。薛爷抬爱了，小子也惯了，本事也浅薄，怕是入不得薛爷法眼，只想采些小药混个温饱，不敢有非分之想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勉强。陆小哥的账记在我薛某名下，算是我这做哥哥的一点见面礼。此刻若再推辞，便是当众打着笑面熟的脸，以他睚眦必报的凶名，必然结下死仇。如此，便多谢薛爷厚赐，小子愧领了。哈哈哈哈，这才对嘛，陆小哥。这龙脊岭的天很快就要变了，到时候就是哥哥我说了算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机会可只有一次。我的天，昨儿夜里抬下来的金刀董霸在龙脊岭栽了，何止是他，他手底下那帮使快刀的狠角色一并折进去大半。听说是捕那窝过山峰出了岔子，全军覆没。董霸被人抬下来的时候，胸口老大一个血窟窿，就剩吊着半口游丝气了，连夜送去了医馆。连金刀董霸这等盘踞州多年的强者都一朝倾覆，龙脊岭内当真是步步杀机。陆大夫，求求您再想想办法，只要能救回我夫君，妾身愿散尽家财。董夫人，非是老朽见死不救，董爷被过山峰王的奇毒侵入桑府，又吸入了剧毒瘴气，两股毒力已彻底侵害心脉本源，毒入骨髓呀！难道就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办法倒还有一个，若能寻到一株上百年份、品相完好的焦血草，取其精华，或可博得一线生机。焦血草，回春堂可有此物？无论多少银子，我都买。百年焦血草乃稀世奇珍，回春堂未必有。就算有，他们料想也不会将此等救命神药卖给你们啊！薛爷，消息千真万确，董霸那老小子栽在黑风涧了。抬进妙手医馆的时候，浑身紫黑，跟块烂肉似的，就剩半口气吊着了。什么半口气？我看就是死人一个。那可是过山峰王的毒，加上积了100年的老毒瘴，神仙来了也难救。哼，董霸要是当场咽了气，自然万事皆休。可他要是还吊着那半口气，他手下那帮红了眼的刀客，还有他那个如花似玉的夫人，
可不会轻易认命。薛爷英明，不过就算他命硬撑过一时，也绝对是个废人。他那巡山队散架是迟早的事，那些地盘、进山的门路，还有他积攒下的金山银山。是啊，薛爷，听说董爸那夫人可是咱们安宁县出了名的美人儿，以前有董爸这头猛虎守着，谁也不敢多看。现在嘛，薛爷，您如今可是龙脊岭当之无愧的这个，如此角色，何该归您所有？董爸一个快死的人，哪里配得上？地盘、门路、银子，自然是好东西。至于美人嘛，龙脊岭的规矩从来就是胜者为王，败者为寇。好东西自然要归最强的人享用。等着吧，等到董爸彻底死了，手下做鸟鸟散，他的一切我都可以兵不血刃地拿过来。到了那时，这龙脊岭的头一把交椅也该换人了。哼哼哼。听说董爸那队人马撞上了硬茬子，那窝过山峰里养出了一条成了精的王蛇，磨盘粗细，鳞甲刀枪不入，喷吐的毒物能融金化铁。可不是嘛！巡山队的好手被搅碎了好几个，要不是死忠心腹豁出命把董爸抢出来，早连骨头渣子都没了。这事儿透着邪性，有人看见鬼手薛超的人，在董爸他们进山前，也在那附近晃悠过。董爸前脚刚废，他手下几个得力干警立马转投薛超门下。薛超这手够黑呀，踩着董爸的尸骨往上爬。薛超是豺狼，董爸是猛虎，撕咬更迭不过是猛兽争夺地盘，谁生谁死，与我何干？药膳滋养，庄公打磨，气血越发雄浑了。算算花费，也该又到了进山的时候。小家伙，这几日倒是养出了些灵气，总得给你起个名儿，小白、旺财，都配不上你这股子机灵劲儿。你想让我带上你一起进山？龙脊岭的采药人向来有豢养搜山犬的传统，你若是真愿意跟着我穿过深山老林，踏过险滩毒障，往后咱俩就相依为命，咋样？好，那咱们就说定了。还没给你起名呢，干脆就叫你啸天好了。这次进山只为采些寻常药材填补家用，稳妥为上。走，啸天，进山。西边大田坳地势平缓，林木疏凉，阳光足，正适合采普通草药。山有主，林有界，若非有了这根山狼的身份，跨过这道界碑，便是下狱充军的罪名。开！黑红交织，死气与血光之灾，哪怕是这靠近外围的龙尾区域，也绝非善地。那大祸去不得，就是那儿了。小天，咱们过去瞅瞅。突破至养血之境，体内气血奔腾不息，不仅力气绵长，连开启天眼的消耗也大为减轻，再无之前的疲惫昏沉之感。大丰收，
浆，老虎浆，学名黄精，仙家余粮也。寻常采得，须经9蒸9晒，退其滋腻。传闻上古修士常以此物辟谷修行，撞大运了！这可是固本培元的好东西。50年、80年，看着枝叶形态，竟是上百年份的老药，怎么会生得这么好，而且如此有序？事出反常必有妖，这山壁最深处到底藏着什么？500年，这绝对是500年份的旷世奇珍！发财了，这下真的发财了！仅此一株，莫说买带院子的青砖大宅，就是买下安宁县最繁华地块的3座大宅子，都绰绰有余。糟糕，成精了！求饶！你是想求我放过你，不要把你挖走，对吗？一株好药能躲过采药人的镰刀，避开山中猛兽的獠牙，熬过整整500载春秋化形，堪称天地造化。他空有500年道行，却无力自保，能活到现在全凭侥幸。入山采药，取7、8，留2、3。若行那竭泽而渔之事，便是自绝生路，折尽福报。金山银山，可以凭本事慢慢去挣。大宅子，早晚也能买得起。可若是为了眼前这点富贵，断了你这500载才修得的灵性，那才真是亏了良心，折了福报。行了行了，我不挖你，快走吧。你是说让我往那边去？那里有好东西。好，我明白了，多谢你的指点，我稍后一定过去看看。摘都摘了，总不能让我再埋回去吧？再挖一条，凑个18条的级数。山神庙，这毒瘴弥漫的深山老林里，怎么会有一座庙？荒山立庙，必有官府牒文或乡绅财力支撑。这龙脊岭深处人迹罕至，建庙于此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开！没有煞气，看来那黄金小人儿倒没存心诓我。1人不进庙，2人不观景。荒山孤庙最易藏囊精怪，我一个人进去，阳气不足，容易被迷了心智。是了，我现在可不是孤家寡人一个了。进去小心点，发现任何不对劲，掉头就跑，千万别逞强。看来里面真藏着什么好事情。走。也不知这供奉的是哪路尊神。爷爷说过，入庙烧香，非为求利，
实为静心。无论庙宇大小，既入此门，当存恭敬。小子陆晨偶入宝刹，惊扰尊神，期望恕罪，愿神灵庇佑。地气精华，运而不散。好家伙，六子，你这是掏了黄精的老窝了。这几条足有100年份呐。哦，品相极佳，药性精纯，这些100年黄精，寻常蒸煮只会暴殄天物。去准备气血，当以9蒸9晒古法炮制，每一步都马虎不得。是神爷爷。此古法耗时至少需7日光景，待炮制完成再按制论价，绝不亏你。时近晌午，留下来，在后堂用饭。多谢师傅。师傅，这饭……黄精者，地之精也，食其精华，自能壮气血，补根基。这几日你好生练功，将这股药力彻底化为己用，莫要浪费了这份滋养。好猛的劲头，仙人余粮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这才啃了几天黄金根须，气血壮大的速度竟这般快。个子蹿得太快，这旧衣裳是彻底穿不下了。现在手里有黄金换来的巨款，是时候给自己添置一身合体结实的行头了。顺便盘算盘算买宅子的事儿。沈爷铺子里那批100年黄金，扣除分运工费，落到我手里的少说也有300两。内城边缘带院子的房子，地段差的也得100两出头，位置好的怕是要350两，加上牙行的抽成，还是有些紧吧。不够就再攒攒，或者下次进山再搏个好彩头。几百两银子在手，底气已然不同。哎呦，这不是除了三足闪为咱们安宁县立了大功的陆小哥吗？稀客，快里面请。您想看看什么样的衣裳？咱们这儿新到了几批好料子，又透气又挺胯，还有现成的成衣，都是老师傅的手艺。这匹靛青色的细棉布做外袍长衫，那匹月白色的软棉布做里衬中衣，再配一根结实的牛皮腰带和一双千层底青布鞋。好眼光，这靛青色最耐磨，月白色贴身透气。您里边请，试试合不合身。这是我。陆小哥，您瞧瞧，这身衣裳简直就是为您量身定做的，这气度，走在街上说您是州府里来的贵公子都有人信。且正。董夫人，白纸黑字，红手印按着，这可是你家董爸亲笔签的欠条，欠我回春堂上好的人参灵芝救命药整整300两雪花银。如今董爸眼看是不成了，这债总得还吧？薛超，你休要血口喷人！我家夫君为人顶天立地，从不曾签过这等无中生有的借据。这手印，定是你们趁他昏迷不醒，强行按下的。放屁！人证物证俱在，官府老爷断案也得判我赢。今天要是拿不出银子，就乖乖腾房子，拿地契抵债。到时候孤儿寡母流落街头，可别怨我薛某人无情。嘘，小声点，什么欠条？分明就是薛超看董爸不行了，要吃绝户啊！董爸一倒，地盘生意全归了薛超，现在连最后安身立命的宅子都要夺走。这豺狼当道，龙脊岭的天彻底变了。趁你病，要你命，
这世道，失去力量庇护的财富，便是催命的毒药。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董霸那等猛虎尚且落得个任人宰割的下场，我若仗着几分薄名便招摇过市，迟早也是死路一条。薛超此人笑里藏刀，绝非善类。宋教头说过，董霸、薛超之流能在龙脊岭称王称霸，早在多年前便已内壮大成，一身气血凝练如锰，只差临门一脚便能踏入气关，成就武师之名，安身立命。听着容易，做起来难如登天。没有足够的力量守护，再大的本事，也不过是质子暴金行于闹市，徒惹豺狼觊觎。董霸倾覆，便是血淋淋的前车之鉴。再有个10天半月，气血便能再上一层楼。到那时，便能尝试冲击内壮的层次了。哈，香肉滚3滚，神仙站不稳。可惜你小子不喝酒，这滋味给个神仙都不换。皇叔吃好喝好便是，我喝这茶水一样畅快。爷爷在世时爱用筷子蘸烧酒逗我，那火辣刺喉的感觉至今难忘。后来独自求生，温饱尚且艰难，哪有闲钱碰这物事？托龙脊整不太平的福，我这背时生意好得很，一天上下山2、3趟，银子没少赚。不过说起来，你小子最近风头可盛得很啊，拜入沈爷门下，又进了烧身馆打磨筋骨。我瞅着这身板比之前厚实了不少，眼神也更亮堂了。皇叔过奖了，不过是求个安身立命罢了，不敢谈什么出息。小小年纪老气横枪的，伙计，再来一壶温的黄酒，要沉的。这黄酒醇厚不辣嗓子，你尝尝。咱们活在这世上太苦了，起早贪黑，刀口舔血，没这玩意儿麻痹一下，不如醉他个痛快。小子，听叔一句劝，千万小心鬼手薛超。他正琢磨着要统合龙脊岭所有的跟山狼、巡山队，坐实他龙头老大的位置。你记住，千万别犯傻，别跟他对着干，别出头。那家伙心比蛇毒，手段狠辣。他现在正缺一个够分量、够扎眼的靶子，拿来立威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薛超要立威，而我最近名声鹊起，手握县衙统领，又背靠沈爷，简直是龙脊令最扎眼的活靶子。多谢皇叔提点，小子记住了。薛爷，您真是神了！董霸那老小子折在山里的过山峰，您一出马，手到擒来。过山峰王在您那鬼手面前就跟条泥鳅似的，兄弟们跟着您，真是祖坟冒青烟了。就是，薛爷威武，龙脊岭第一把交椅，非您莫属。以后这山里的大货，还不都是您碗里的肉？兄弟们跟着薛爷，那真是吃香的喝辣的，穿金的戴银的，享不尽的富贵。薛爷敬您，以后刀山火海，您一句话。哈哈哈，说得好！弟兄们跟着我薛某人，保准让你们吃香喝辣，衣食不愁，银子女人样样不缺。这龙脊岭从今往后就是咱们兄弟的聚宝盆，喝，今夜不醉不归。喝，接着喝，老子还能喝10碗。薛爷，您歇着，兄弟们去前头接着乐呵。一帮蠢货，只配做探路的耗子。贾管事，久等了。薛老弟好手段，那窝过山峰的毒牙成色极佳，毒性猛烈，东家见了很是满意，这次算是解了燃眉之急。查账那事儿可以再缓上一缓了。缓一缓是好事，
但想真正讨得东家欢心，让他老人家高看一眼，光凭这一窝过山峰，恐怕还不够分量。老弟看得明白，东家的胃口大着呢。我晓得。对了，贾管事，我上次托你办的事，那20个学徒什么时候能到？薛老弟，你一次性要这么多学徒做啥？回春堂采买调教这些学徒，花费的银钱和心血可不是小数目。他们的命是贱，签了死契不假，但也不能像路边的野草一样，随随便便就拿来填山沟。你前前后后借走的那些人，有几个是全虚全伪回来的？贾管事多虑了，这次要搜一片宝地，地方大，瘴气重，岔道多，需要人手铺开探路，自然就要多用些人。放心，这次我亲自带队，定会多加小心。贾管事，董爸那口气眼看就要咽了，再熬上几日，等他一蹬腿，这龙脊岭就是我薛超当家做主。到时候所有进山的门路，所有的大货源头都捏在我手里。只要这一趟成了，让我再得一件惊天动地的大货，那些还在观望的跟山狼自然心服口服，唯我马首是瞻。到那时，你我兄弟在这安宁县就不再是仰人鼻息的管事和把头了，咱们就是真正能呼风唤雨的1号人物。东家说不定到时候他都得指望咱们，再不敢视若走狗般随意使唤。摆脱下人身份，连东家都要倚重，这前景太诱人了。薛老弟，你最近动作不小啊，又是问我要大批学徒，又是在城外悄悄招募干活的瓦匠木匠，还撒出去几百两雪花银，你到底在谋划什么？贾管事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这是一桩天大的造化，你只管把人给我备齐，待我做成尘埃落定之时，自然会将这桩泼天的造化原原本本告知于你。鬼愁见证的瘴气如活物般凶厉，若无这狗宝护住心脉，踏入便是死路。小天，莫出声，惊了林中的活物。开！阴中带煞，九死一生。年份足的槐阴草，就在这煞气最重的地方。百年一种，阴煞结晶。此行目标达成，且远超预期。趁着夜色未退，速速下山。那是什么？龙血草。沈爷的真本要经上记载过，生于极金极煞之地，吸取至阳龙气变异，能解万毒，伐毛洗肌，活死人肉白骨。金刀董爸正躺在医馆里等死，这株龙血草就是他唯一的生机，若是拿去董家，能换来多少金山银山？这玩意儿比我之前杀的那只三足麻还要恐怖10倍，我绝对不是对手。董爸是死是活，与我何干？银子再多，也得有命花。董爸病入膏肓，薛超那头豺狼必会亮出獠牙，只要他们暂时惹不到我头上。董夫人，你还是早做打算吧。令郎君恐怕很难撑过今夜了，便是用那百年老参熬成的续命汤，也吊不住他那口散逸的心气。人心口那点生气一旦散了，便是神仙也难救啊。陆大夫，难道真就一点法子都没了吗？这些天，那薛超步步紧逼，他手下的泼皮无赖日日上门寻衅滋事，砸东西，污言秽语，硬是把好好一个家搅得鸡犬不宁。夫人，那薛超就是头喂不熟的豺狼，他贪图董爷的基业，不达目的绝不罢休。董爷若真有个3长2短，他只怕会做出丧心病狂之事啊！
完了，董大哥一走，龙脊岭真就成了他薛超的天下。薛超那厮心比蛇蝎，咱们以前跟着董大哥，没少跟他的人干仗，结下的梁子海了去了。他如今势大，又睚眦必报，咱们几个只怕是没活路了。烧神馆的宋彪宋教头登门拜访，他指明要见董夫人。灵堂都还未设，棺椁都未备齐，宋教头这就赶着过来了。宋彪是内壮大成的高手，与我家夫君素无交情，深夜前来，莫非是来落井下石，与那薛超沆瀣一气？宋教头，董爷尚在病中，夫人悲痛，此非获客之时，还请留步。宋彪，你过来这里是想干什么？拦我！这会儿你们挡着爷爷的路，再过片刻，只怕你们要跪在地上，哭着喊着求爷爷我进去。宋彪，枉你出身烧神馆，谁人不知气馆主为人光明磊落？你身为他的得意弟子，却与薛超那等豺狼勾结，趁董爷病危落井下石，实在不配做气馆主的徒弟。薛超，哼，不过一条得志的柴犬，也配与我宋彪勾结？他算什么东西？宋教头深夜驾临，不知有何指教？鲁大夫，董爸那厮若还没咽下最后一口气，那就还有的救。鲁大夫，董爸那厮若还没咽下最后一口气，那就还有的救。宋教推，董爷命悬一线，那过山峰瘴毒早已深入骨髓，缠绕心脉，老朽穷尽所学，也只能延缓。纵有神药，也难化解那盘踞心脉的毒煞之气呀。除非是那至阳破至阴，能活死人肉白骨的龙血草。龙血草，此物生于极阴极煞之地，百年难遇。便是董爷全盛之时，集所有跟山狼之力，也未必能寻得一丝踪迹啊！宋教头，求您救救我家夫君！只要您能赐下龙血草，妾身愿散尽家财，变卖所有田产宅地，绝无怨言。龙血草，宋教头真有这等神物。董爷若死，薛超必拿咱们开刀立威，拼了！宋教头，方才是我等有眼无珠，口出狂言，求您大人大量，救董爷一命，我等愿做牛做马，报答大恩。哼，跪我作甚？你们求错人了。陆小哥，他才是你们真正的恩公。他小小年纪，竟能采得那传说中伴有凶厉精怪守护的龙血草。宋教头莫不是在消遣咱们？龙脊岭深处那鬼地方，咱们都不敢轻易踏足。他一个半大孩子，陆小兄弟，看来咱们是自作多情了。人家董家高门大户，信不过咱们这点微末本事。也罢，既然人家不信你，这趟浑水你也没必要趟了。好，宋教头且慢，陆小哥请留步。只要能救我家夫君，两位的大恩大德，董家没齿难忘。银钱地契，只要二位开口，妾身绝无二话。陆小哥，若能救董爷于危难，从今往后，我等兄弟任凭陆小哥差遣，刀山火海，绝无二话。我并没有采到龙血草，但我知道龙血草确切下落。董夫人若真想救令郎举，须得派出几名真正的好手，加上宋教头亲自压阵，合伙进山，方有一线机会将那龙血草带回来。薛爷，妙手医馆那边得了准信儿，董爸那口气绝技熬不过今晚，天亮之前必死无疑。好，死得好！没了董爸这头病虎，这安宁县还有谁配压我薛超一头？从今往后，龙脊岭就是咱们兄弟伙的聚宝盆。他董爸定下的规矩，统统作废。
以后这山里的油水都得按我薛超的规矩来分。来人，救济弟兄们，随我去妙手医馆讨债。